欢迎收看大新闻大曝光。好，谢谢大家，已经来到子平上打招呼了，跟大家说声午安。对，有人说这个流量上去了，好，希望大家在今天再帮我把这个子平的流量往上冲高，同时记得按赞，还有这两个小时把我们的连结多多分享推播出去。好，我们看到呢，关于这俄罗斯进军乌东哦，整个坦克大军压境的情况，那么普丁总统还呛虾，就是说乌克兰是不可分割的一部分，是古俄罗斯的土地。你听起来有没有觉得很耳熟？不管怎么样哦，就拿下或是接管乌克兰，难道是普丁的终极目标吗？而说到这，我们看到就是头号的抗中大将要来了，就是前美国国务卿庞培欧下周访台，只是这个访台时机，难不成也是跟蔡英文总统精算过的吗？还有现在来看到呢，逼宫内斗败瑞说充斥国民党，因为呢国民党主席朱立伦说现在还在想2024的人是败类，他在骂谁呢？先为你介绍今天节目来宾，邀请到是时事评论员不言新闻台台长朱凯翔，大家午安，以及时事评论员黄阳明，大家午安，以及国民党前青年团团长田方伦。田姐好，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午安。好，一开始就先谈国民党哦，因为国民党呢要中常委选举了嘛，可是这一次选举呢被抨击是史上最选风败坏哦，因为呢换票贿选送礼频传，所以呢赵少康就喊要严查，要解散这个换票联盟，而张亚中呢也批评说这个党中央是不是也还是共业集团。好，现在先看到这边，一讲这个呢，我要先请教朱凯翔，因为他刚刚在节目还没有开始之前直接吐槽我。他说：“国民党中常委选举谁想看呢、啊？”因为我觉得讲这些都是屁话啊！因为朱立伦讲的话，跟张亚中还有赵少康讲的话，都是缘木求鱼，不可能成真的。不管你是说没有这件事情，我一定要严办；又或者是说不要有这件事情，大家一定要好好的这个检举监督，都不可能发生。因为国民党的结构就是这样子啊。其实我一直不知道为什么国民党还要留着这个中常会的结构，就是不能理解。不能理解啊！其实历次，包括像阳明，我们跑新闻，每一年主席选举的时候，都有人把这个议题抛出来，或者每一次败选的时候，都有人把这个议题抛出来，说国民党中常委现在到底还用来干嘛？对，你不像民进党的中常委，或是说他的中执委，他的中执委直接背后代表就是一个派系啊，嗯，他就是已经代表一群人的声音。那请问一下，国民党的中常委，除了少部分人之外，有一些实力之外，那其他人到底在干嘛？到底在选什么？不要，我都不要讲名字。国民党中常会很长，对，到底在干嘛？而且还要非选上不可。很长一段时间是被大家当笑柄的、啊，有很多人是拿那张名片到对岸去吃香喝辣的、啊，然后对他做生意是有帮助的、啊。那除此之外，你对国民党的发展跟现在的选举有什么帮助吗？没有，这个结构是扭曲的。你就是自己一群人在那边选出来之后，我是中常委，然后呢，我在中常会里面胡说八道，讲一些什么伪辞真君，说孙中山已经转世了，羽化升天变成伪辞真君了，这种话就是国民党中常委会在中常会关起门来跟大家讲的事情啊，就是这种中常会啊，然后呢，少部分什么立委或县市长也有当中常委的，可是问题是中常会这个结构跟他的基层实力也脱节啊，没有什么意义啊。他还是得在他这即便在基层很有实力，然后你觉得他众望所归，他应该要进入国民党中央去进行改革。可是他当这个中常委，他还是得去对中央委员请客吃饭，对党代表请客吃饭呐、啊。所以这完全都是一个病态的结构，没有什么意义的选举。然后呢，死拖活拖的，早就已经失去功能的中常会，然后现在还要变成你的包袱，变你的包袱，变你的负债，而不是你的资产。所以我也不知道讨论这干嘛。你们。国民党自己没有办法把这个部分切掉，或是做一个真正有意义的改革。比如说，以后不用选了，你选上什么地方首长，或是直辖市议员，或是什么立法委员，你就直接是中常委啊。嗯，让所有党里面的核心都直面选民啊。他的力量不是来自于一个扭曲的一个小团体里面的什么党代表、中央委员的支持，而是直接面对选民。你在基层，你在选举能选上，你就是党核心，你就这样改革啊。啊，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不可以，然后你就要这样子，那所以现在这些中常委在这边请客吃饭选上中常委，我请问朱立伦，你在乎他的意见吗？你真的相信孙中山现在是伪辞真君吗？还有很长一段时间，某中常委他只要出现在中常会，大家讨论的不是他讲什么，都讨论他的头发要吹多久，这就是国民党中常会啊，你不觉得丢脸吗？然后讲这些不着边际的，我相信赵老板，我相信张校长也都知道这不可能会改的，他只是刷这个协会刷存在感。谁头发？朱立伦讲这个话，他也不相信啦。所以那所以怎么办？
我们每次在那边讲，都讲说你有多少是负债，不是资产，是坏资产的，你都不处理，然后大家出来在那边演，真的很累了啦。好，不过呢，就是因为赵康还有张亚中先生开炮啊，所以呢，就有传出说他们是不是要逼宫。而这时候呢，朱立伦讲话了，他是说不要让绿营见缝插针。他说国民党应该要改名内斗党，而且他说现在只要想2024的都是败类。我继续追问朱凯翔这个话，然后最后结果张亚中就直接说：“嗯，赵少康要选2024，难道是败类吗？”我真的不能理解，我不能理解，这可能是一个闭门会谈，所以朱立伦主席他可能就用一种，他可能想说尺度比较大了，对他可能用比较尺度比较大，或者是他觉得这是一种你知道，就让我们你知道老男人三杯黄汤下就开始啊笑，哎呀低啦，怎么样一定挺啊，什么这种口气讲话，我觉得有种这样子的感觉。那如果你要我很冷静客观的评论说讲2024是不是都败类的话，我只能非常担心朱主席没有病逝感呐、啊。没有病逝感这件事情是非常严重的，因为你的布局不是都在为了你的2024铺路吗？那所以就是啊，我也不知道。其实我今天看这则新闻的时候，我倒是不是觉得败类不败类，败类不败类当然一定会被媒体拿出来当成标题，因为太实在太好笑了。但是真正的问题就在于说，就是我们在主席选举之前也讨论过这件事情，一直在喊团结团结团结，可是团结这件事情，你到底要团结在什么目标跟方向之下、啊？你到现在也拿不出个方向跟目标，请问到底团结在什么地方？是团结在什么东西啊？我今天跟马建辉要团结，那请问马建辉问我说：“你是要干嘛？你是要干嘛？今天如果这个党真的有一个共识，有一个一致的目标，一个一致的做法，那你再去讲团结。你现在根本不知道要人家干嘛，请问团结是团结在什么地方？所以这件事情就是掩耳盗铃嘛，这就是把头埋在沙子里面，在那边瞎讲嘛。”就是在那边喊瞎喊重返执政，你有这个实力吗？你根本没有重返执政的实力跟本钱，然后你就在那边喊重返执政，那就跟喊反清复明跟喊抗中保台是差不多的、啊。那人家至少还赢了选举啊，所以这些都是虚的。大家现在之所以对国民党这么多的反感，很某种程度也是在于说你们都不讲人话、啊，你们讲的这些都不是人话，都不接地气啊。民众在想的事情这样，真的。现在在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你多少人在想着说团结啊，团结团结好啊，大家都想说和和气气的，大家都想说同心协力嘛。那但问题是我们到底要干嘛、啊？我今天好好团结一支穿云箭，大家来了，那请问一下我们要干嘛？解散了吗？啊，还是什么？然后一起开个会，决定中餐晚餐要吃什么，然后就解散。所以这才是真正的核心问题。从刚刚中常会的讨论，然后这个是不是请客吃饭的讨论，再到说是不是要团结，是不是想2024的问题，都在于说。你不知道要干嘛，然后你一直讲这些表面文章，然后看起来很酷很帅，或是那些老掉牙的话，这才是问题，大家很厌烦啊。好，可是这个凯翔，朱立伦在党内有被逼宫被恶斗吗？感觉他有暗指这个东西。我是不觉得赵少康老板跟张亚中校长是有逼宫的实力啊，我不觉得他有被逼宫的实力啊。那所以那有什么逼宫不逼宫的问题呢？朱立伦现在所有的问题都来自于他自己造成的，包括傅昆萁的问题，朱立伦如此重用傅昆萁，然后傅昆萁过去在国民党内其实是有争议的，然后他会势必会引起一些猜忌。那这些问题是谁逼他的吗？是谁逼他非要用傅昆萁的吗？那我觉得朱立伦现在是主席，他要重用谁？那当然是他的权利啊，那他就自己负责。这其实别人也没什么好嘴的。可是如果你要说啊，他被逼宫了，我就不认同啊。第一个是真的。赵老板有媒体的有一些媒体的话语权，然后张老师他有他的铁粉站，但我不觉得他们实际的政治权力、政治实力有到有逼宫的可能性。那朱立伦自己的问题是自己造成的，也不是别人丢给他的，所以我不觉得有什么逼宫的现实存在。顶多要讲的事情，最接近逼宫的恐怕还是之前像是他要搞这个选举对策会，然后呢？这个侯友宜还有卢秀燕，然后再让韩国瑜纷纷的婉谢，然后当然赵少康先生也是韩国瑜婉谢了。韩国瑜好像是明确，现在有确定了吗？还没吧 ？OK， 没好，那我说黄敏惠对，黄敏惠婉谢，然后这个韩国瑜之前是说什么？好像也没有说一个明确的答案啦，他至少没有很明确的说要加入嘛，但也没有拒绝嘛。对，然后就是这样子的形态，我觉得这还比较有接近逼宫的状态。但问题是，你说这是他们联合起来去逼朱立伦嘛？还是说你在处理这件事情上面本来就很不合逻辑的，先发布再征询，或是不等征询结果就发布，
这也是你自己造成的、啊，所以我不觉得有什么逼宫的状况发生。好，那刚刚朱立伦就说呢，反正现在想2024的都是败类，那如果想2022的呢？好，因为呢他已经说，要陪罗志强走一段路啊，那感觉起来他已经先预告了，那走的这一段路是不是在南台湾？哦，是不是在南台湾行脚？那大家开始想啦，那你有没有在想2022的起手式？是，比如说你会选台南或清真高雄吗？那个杨明怎么看？清真鱼可能比较快一点，就直接煮一条鱼比较快哦。我觉得要朱立伦下去清真是好事，但是他不要，目前还看不出个迹象哦。那刚其实讲到败类这两个字哦。这两个字话很重、很重嘛，因为我看到会特别有感，是因为去年有一个同业，算是同业啦，就是他在脸书上面攻骂我败类，我就告了，我提告，然后检察官起诉了、现在官司我们还在打。那所以我说败类这两个字是，我还查了一下，以前有人骂登广告骂检察官败类也赔了50万，骂警察败类赔了3万，所以败类这两个字是很用很重很重的词哦，就是说它基本上在法律上面是一个，某种程度是贬低人家人格的嘛。那当然，今天朱主席他没有指称是谁啦，但是他会让那个在场有一种就是，我的意思是你们想的全部都是，我没有指名谁，但是你们全部都是，可是有没有包括朱主席自己？这是一个问号，就是说他讲的好像一副我没有想2024。但是现在看起来整个局面哦，就是说你并没有让大家愿意服气，这才是关键哦。尤其你要知道，我还特别找了一下国民党逼宫，这个关键字哦，一月份就出现了，对，就是1月9号败选的时候，因为他神隐嘛，对，那时候就发生，就是党内就说啊，主席该辞该下台什么，那个时候就发生了，现在才隔一个月一个多月一个半月又发生了，怎么一直被逼宫啊？天哪，这一直逼，一直逼，是这个朱立伦主席，如果这样下去哦，你要怎么带领这个政党打年底的选战？那对国民党来说，警讯其实最近的几份民调，老实说啦，其实国民党的支持度是有回升哦，是有回升哦。但是因为一月是谷底，一月太惨了。好，我举个例子，比如说像那个美丽岛的电子报民调。说有60%的这个民众对国民党持反感，对，然后呢，对国民党有好感只有28.2%，对，但是都比一月份好一点，一月份反感度到了63%，然后那个好感度才23%左右，所以其实它已经算是稍好一点点，但是整体来看来，这个趋势还没有脱离谷底的状态哦。那可是像今天民众党的这个民意基金会的民调，对，就是民众党又超越国民党了，这是第二次了。对，这已经不是第一次。那但是呢，你会发现，其实，在有我觉得特别在民意基金会的这份他的民调的这个所谓政党支持度的民调，对国民党跟民众党基本上已经变成是两个很接近的支持度了。那这才是国民党的危机，因为民进党就是执政党，在两份民调上面基本上都有大概将近30%左右的支持度哦，那在国民党跟民众党变成两个加起来也跟民进党差不多，对，但是是分裂的，对，那这个才是国民党现在的一个状况，尤其当反感度高的时候，你知道反感度，他们像美丽岛电子报，他把那个反感度的这个做一些交叉分析哦，新北市、台北市30岁到39岁，大学以上学历，对国民党反感度是65%以上，很高。那这代表什么？你要选台北市长，你要选新北市长的人，你挂着国民党的招牌，在这边可能有65%的人对你，你只要挂了国民党招牌，对你就会质疑。那蒋万安、侯友宜真的那么好选吗？会有一个问号哦。所以这个我觉得才是国民党现在最需要。就像刚刚凯翔哥说的，那个中央委员、中常委这种换票什么的这种陋习哦，早就应该要改了。到现在还存在，本身就是一个台湾奇迹了啦。可是国民党内部，当今天人家质疑你的党务改革不够的时候，你却说是当却变成解读成是逼宫，那我觉得这个党永远就只会巩固领导中心，永远说啊，大家不要去这个攻击党中央啦，我们好好的团结啦，团结，每天只讲团结不解决问题然后把
提出问题的人解决掉，那这不是根本之道啦。所以国民党真正的问题，第一个，朱主席的领导力不够，这是已经从这么也虽然才十月，从去年十月到现在也不过大概四个多月，对啊，可是呢现在看得出来有好几个事件都看得出朱主席领导威信是不足哦。那他在这个部分，我觉得他们昨天那个重话有点，我想要驳斥大家，我们不要再，我们一起往前走，对，尤其实他想要激励大家的，对，可是呢最后你变成其实你那是一个闭门会议啊，闭门会议有人要把你这样的话转述出来用意是什么，会不会就是因为有人听了也觉得怪怪的，好，所以这样的事情哦其实是可以避免。那我觉得朱主席当然如果今天他的这个高度他的气度足够的话，能够带领国民党往一个比较高的格局，就像刚刚一开始讲的亲征南二都，你主席亲征去打，那人家就会你真的没有在想2024，因为你愿意下去打，你愿意不管怎么样有战我就去打，这才会让人家觉得不是内斗是战斗。好，那所以这个朱立伦有没有被逼宫，我先来问问这个国民党青年军田方伦呢？所以你今年是呢是没选党代表了是不是？因为我会觉得说选党代表，那接下来还有中央委员到中常委，就会一路陷入这个泥沼之中，怎么样？一路陷到这个3月5号。那其实我会认为说，过去这段时间，我们要去不断的思考，是这些党代表到底有没有民意基础？他如果只有党意基础的话，那这个党还能够忠实的反映国人的声音吗？我觉得这最核心的价值，人家说啊要改党名啊，国民党要改什么，中国要拿掉改台湾，我觉得都不重要。因为如果你的重心在于国民两个字，你把国民党摆在前面，你就是代表国人啊，有什么问题？所以会去讨论一些意识形态的事情。当然民进党当然可能很多给你贴标签啊，会给你讲一些很多的啊，你没有台湾主体性等等这些东西，国民党你要去面对。可是最重要的就是你没有面对自己的内心，你有没有办法拿着国民党这三个字跟大家讲说，我们就是要代表所有的国民，这才是核心问题嘛。可是我看到过去这段时间，我们可能啊议题上被牵着鼻子走，在几次的重大选举当中，九合那个我们2020也输，然后公投补选也输，然后我们的1月9号也被双杀。那请问一下，我现在期待的就是一个能够所谓领导国民党站起来的人。朱立伦，你过去3场没有赢，那告诉我，如果败类这个败字啊写在你身上，写3次呢，对不对？我只讲败哦，因为你连3败嘛，对不对？对，拜拜托你好不好，我拜托你，年底你不是说要选16个县市首长，那你就16个胜啊，通通要拿出来啊，我们的县市议会要大胜啊，所有提名的都要上，县市议长都要拿下来啊。请问一下，到今天为止你拿出了什么样的牛肉跟我们国民讲，跟我们所有台湾人讲，跟所有的国民党支持者讲，我告诉你我怎么做可以让国民党重振，我告诉你怎么做，我的提名一定很精准。拍谁没有方伦，你觉得现在党内有逼宫朱立伦吗？我看到这个网友陈瑞英斗内进来，他说他觉得朱主席的行为比较像自宫。那只能说他这位网友这个言辞比较犀利了一点啦。我觉得重点是党内没有人想要逼宫朱立伦，但是你朱立伦你不能偶尔一直拿刀自己往身上捅嘛，对不对？今天我们看到为什么我刚才要讲讨论前面连三败的问题，因为这连三败就是你自己往身上捅的3刀啊。请问一下，罗志强在前线冲1218的时候，你除了去夜宿一天，你公投做了些什么？真的，朱立伦，我很期待你再挑一些不同的议题出来，你打出你的格局，打出你的高度，或者你就可以说，罗志强去走这49天400公里，就是我支持的，我陪他，有吗？也没看到啊。结果有啊，接下来说要去陪，已经预告了啊。终感谢他，对不对？那是不是因为发现罗志强越走旁边人越多，人气越积越旺？我们所有的网友，真的我不开玩笑，那一天我在选区做服务，有人说，方伦你没有去走400公里哦，我以为你还在走。
我说哎，你今天看直播对不对？我前天走的，所以代表说，其实民众对于如果国民党蓝营有这样的人物能够继续坚持你的信念，坚定的走下去，民众是会给你支持的。可是这个时间点你在哪里？你常常消失了，你看不到了，或者是在1月9号那一天晚上、想看到你的时候，你又消失了。对，不是我们爱批评你，不是我们想要逼供你，是你常常拿刀自己往自己身上捅。那请问一下，我们该怎么办？所以我现在在这边也是很诚挚的呼吁朱主席，你过去你选党主席的时候跟人家讲说啊，你协调能力很好。如果你协调能力好，为什么侯友宜、为什么黄敏惠他们会退？如果你协调能力好的话，为什么今天你的选策会出来的时候，大家意见这么多？那今天我拜托你，赶快把你的牛肉端出来，告诉大家我们2022年底的胜利方程式是什么，拿出来，我就继续支持你。哦，可是国民党现在风雨飘摇，哎，好不好？现在看到这个深蓝的基本盘是萎缩减半，好，我们看到这个最新的这个数字哦，感觉这深蓝的认同。比这是最新的，比2021年的11月，哎，正是几乎是砍半呢，好，从6.7%暴跌到3.4%，好，只剩下3.4%。那另外来看到美岛电子报的民调也显示说，哎，就算我不喜欢蔡英文哦，不喜欢蔡英文的人哦，也只有40.8%的人会喜欢国民党。那更不用说刚刚阳明所提到的，这已经是第二次了，第二次在政党支持度的部分，国民党沦为小三。好，那民调是这个样子，再加上呢，国民党原本的金主廖万隆也投靠了民众党。好，那对这个部分朱立伦有回应啦，他说哦，党内要团结之外呢，还要多出一些有感的政策来吸收中间选民。那至于廖董长是企业界的前辈大佬，他有机会一定会当面拜访。好，所以这个目前看起来对国民党来说怎么办？我觉得这个问题应该不是问题吧，这个不是应该大家都已经很明确的感受到的问题吧。我觉得可以分几个角度来讲。第一个角度就是刚刚阳明有提到，像是那个美丽岛电子报，哎，那是那个不是美丽岛电子报，台湾民意基金会，台湾民意基金会的这个局面，这个圆饼图啊，就是民进党半夜睡觉都会笑醒的结构，就是这个结构。他们最希望的现在台湾的政治版图就是长这样。我呢三成，你民进党跟你民众党跟国民党各一成五，会代表什么？这个结构如果成型的话，有一定的稳定性的话，我真的躺着干，我每天躺平，我照样当选。因为呢，所有的反对势力被国民党跟民众党均分了，我只要巩固我那三成，我就躺着赢你。因为今天如果假设国民党是20%，民众党10%，哎，当倾斜到一定的比例的时候，或反之的时候，哎，有可能产生弃保哦。有可能才能气饱，那他就会威胁到我民进党的三成。对，但是你们刚好两个人扯平，就会谁也不让谁。每个人都会有各自的本位主义。国民党说，我干嘛让民众党？我跟你蓝白合什么合？我会赢啊。然后反之，民众党也觉得说，我跟你国民党有什么好谈的？我也有机会赢啊。然后两个人相争不下，两个人就各拿15%。民进党他那三成什么都不用干，我只要每天跳出来护着陈菊，我只要每天跳出来说蔡总统好棒，我就稳拿三成。这个结构就是民进党真的梦寐以求的黄金比例啊，黄金比例。所以这件事情，我不知道国民党现在对这件事情有什么因应之道。然后再来就讲说，就是国民党认同者，然后强烈的跟这个温和的认同者，就是砍半。然后即便你不满意蔡英文的人，也有40%不喜欢国民党。这件事情也很容易理解啊。为什么？前面我们不就讲了吗？我不认同民进党的施政，但我一回头去看你是这副德行。我怎么好意思跟人家讲说我认同呢？今天你就试想，你跟朋友聚会，一桌的朋友，很大部分人都是很愿意讲出来说，我抗中保台啊，我支持民进党啊，啊，我觉得绿的怎么样，我支持啊，我都支持。他们愿意讲，他们觉得自己有信心，他们觉得自己没有什么不对啊，对啊，我难道你不抗中保台？难道你要投共？你要舔共吗？他们很有自信的讲出来。回来之后，蓝营的支持者怎么办？你能讲什么？你能讲说，哎呀，没有抗中保台骗人的，然后他说，那不然你要投国民党嘛？你要怎么说？就是啊，你好意思说吗？你好意思说，对啊，我很支持朱立伦呢，你说得出口吗？我很挺国民党啊，我请问一下，国民党那现在是要怎样？国民党现在两岸政策到底是什么？啊，或者说国民党的政策是什么？啊，国民党现在在哪个事情有什么这样主张？你讲出口吗？
你好意思讲出来说我觉得这很棒啊？哪一件事情让你觉得说我觉得这很棒，你要跳出来跟人家辩的？或许跟你的街头巷尾、隔壁邻居、在屋檐下面烤肉谈政治，你跳过去说不是这样的，我们国民党怎样讲？你有这个勇气吗？你有这个信心吗？这就是我们一直在讲的、啊。很多人说你干嘛一直骂国民党？问题是在什么？问题在从去年公投、补选还有罢免的这一系列走下来，是一个问题。就是你不用把每天骂民进党，其实那个边际效益已经很低了。很多民众他真的知道民进党很烂了，他真的知道了，你不用再每天重复了。可是，一回头去看，我这张票上面就只有民进党跟国民党的时候，我还是盖不下你国民党啊，因为你是这副德性啊。这就是为什么回过头来检讨的问题。所以很多每次看聊天室，还是有很多朋友，或是有很多留言给我讲说，你不要再骂国民党了啦，民进党更烂，民进党烂还需要每天每分钟有在重复吗？他做很多事真的很糟了，大家心里面都有一本账了。可是现在是国民党让人家投不下去啊，所以你们自己反省一下啊，这才是重点所在啊。你必须成为一个，不要你不敢指望你说变成一个更好的选项，你至少变成一个让人家可以接受的选项吧。现在是连这个低标都达不到了。所以开箱傅昆萁啊，傅昆萁会是成为朱立伦的救星吗？他操盘2022，哎，我不知道。就我问大家这个问题，我开放给大家回答。你们就试想一下，在年底的选举，在接下来的几个月到年底的选举，蒋万安、侯友宜、卢秀燕会说啊，赶快副执行长快来帮我选举，还是他会在某种程度跟他切割？就你就知道答案了。好，的确哦，其实这个是因为傅昆萁他争议太大了。好，不要说什么，光是他重回国民党的过程当中就已经闹到鸡飞狗跳啊。那现在派他出来呢，操盘2022，当然又引起了极大的反弹啊。党内很多人是说，这真的是在请鬼拿药单。但也有另外一派声音觉得说，没有啊，他战术灵活。那甚至傅昆萁自己也说，民进党会怕他。可是刚刚凯翔点出了一个重点，包括张亚中校长讲到的，就是比如说新北、台中会配合傅昆萁的操盘吗？好，那如果说蒋万安真的选台北，也会乖乖听话吗？没有自己的想法吗？第一个哦，民进党怕不怕傅昆萁哦？这个命题在花莲绝对成立。在花莲所有的政治人物听到傅昆萁是要立正站好。真的真的，我讲在当初即便是萧美琴经营花莲县的时候，他对傅昆萁都是尊敬的。基本上态度不会去一天到晚打傅。那时候民进党打傅打最凶的是一个议员叫刘小梅，后来他有一度选过一次县长，被打得很惨。所以某种程度你说民进党怕不怕傅昆萁，在花莲可能比较怕，但是你说傅昆萁的效应，他可以把花莲、把台湾帮民进党把台湾变成花莲吗？变成像花莲那样的政治版图的结构吗？我认为这个是一个不可能的任务啦。傅昆萁先生刚刚方伦就摇头，你是在摇头这件事是不是？摇得很大力。这个大家都很清楚了，因为为什么？我最近我都在形容一个，就是说大家记不记得2018年你形容高雄市，就是说我们国民党在形容高雄市叫什么？又老又穷。对，又老又穷这四个字，这四个字现在完全是国民党的写照。老都是老人，都是老派的政治人物，老派的思想。然后呢，年轻人很难出头，即便到了现在这个阶段，所以还会讨论什么青年加权100%嘛？对，好，穷没了党产，党中央没有办法有权力，没有办法有 power 去命令、号令这些地方派系跟诸侯。所以当今天在讨论这个选务的时候，有钱的人跟在地方有权的人变成可以叫牌，他们才有筹码。朱立伦哪有什么筹码？所以朱立伦的稳固党中央的策略就是，我要跟这样有要么有钱，要么在地方有实力的人结盟。这个叫做，这是一种政治的结盟嘛。但我在这边我来分享一下，因为我长期是跑民进党哦，民进党的中央的这个所谓的派系，大家说啊，他们派系很会斗啦，很会斗啦，怎么样？他们的派系即便恶斗，斗完最后一致对外，一起去斗别人，对，一起去把这个位置打下来之后，大家一起分。他们所谓的派系共治的逻辑是这样。那他们你看嘛，好，我们就讲一开始讲这个所谓的党职选举的问题哦。对民进党来说，好，第一个党员选党代表，党代表他们会开这个党代表全国党代表大会，
户头去投出这个所谓的中央执行委员，好，按照这个票数高低嘛，重点是一人只有一票，他国民党是还有一人可以勾好几个的，对，这个才是，就是说这个选制的状况是不同的。好，然后呢，中执委再互选中常委，所以呢，当你今天每个派系你有多少党员，你大概就可以换算，我可以选出多少个执委，多少个常委，所以党员数变成是他们的所谓的派系的筹码。好，这是民进党的状况。国民党呢？国民党党员谁知道谁是党员，谁在经营党员？好，那中央委员能不能代表这些所谓的党员，能代表民意吗？大家不要忘记哦，民进党有所谓的当然党代表，所有的公职、民选公职全部都是县市首长，这些全部都是当然党代表。当然还有一些什么什么卸任的党主席啦、等等，他们有些规范哦。但是重点来了，他这些人你不需要投票了，你不需要再去被选举，他们已经有一个所谓的党代表的职务了。那他们可以做什么？他们可以选中执委啊。那所以为什么这些民代可以就变成派系的当然成员？我一旦变成了立委，我一旦变成议员，直辖市的议员，我就可以决定我派系的那一张票可以投给谁。所以他们的派系就会去拉拢，这个就是民进党的派系政治的一个主要的原因。而国民党目前你看连这个所谓的当然党代表或者说什么之类的都还好像都还没有，好像都还是票选的为主，有啦，还是有一些当然党代表比较少，比例占的很蛮少的。所以我要强调是说，当然不同的政党有不同的政治文化啦，当然你可以去改革，但是如果今天你搞到你现在的支持度我们常常讲有一句那个连续剧的名言在感情里不被爱的那个人才是小三，在政坛拿不到选票的就是在野党，你永远就是在野党，那你永远都在野党，每天喊着说啊，我要重返执政，重返执政，拜托，现在连民众党都可以压过来啦。那刚刚讲的那有一个很重要，不满蔡英文里面只有40%愿意支持国民党，这代表什么？不满蔡英文的里面，你国民党还没有办法过半啊，那是被谁分掉了？是民众党吗？是不是？也许时代力量里面也有人不满蔡英文啊，也许比较少嘛，但是不满蔡英文理论上是你未来执政的筹码，但是这一群人你都抓不了全部的时候，这就是国民党的危机。所以我说又老又穷，再来接下来你不要忘记哦，2022如果2018我们那时候讲主轴叫讨厌民进党，如果2022的这个主轴变成讨厌国民党和讨厌朱立伦的时候，年底你不要以为现在国民党执政啊，16、17个县市很稳哦。对，我告诉你，到时候连侯友宜都不好选。好，那国民党有因应之道吗？方伦，我们看到了深蓝的基本盘是萎缩砍半哦，还有刚刚民众党的支持度也已经超车。好，那再加上你不要说什么金主已经投靠民众党了，什么都被民众党抢走了，那国民党到底怎么做？刚凯翔说这都是大家已经知道的事情，对啊，那你国民党怎么做？所以其实这也是我刚才上一趴的核心问题，所以是没有办法，对不对？是不是应该这样讲，我相信有办法，但是这个办法麻烦请主席拿出来，我们选你当主席，不管大家有没有投票给你，那但是就不就是希望你出来解决问题，拿出方法吗？对不对？为什么？还是傅昆萁有方法？Maybe OK 啊，我觉得其实不管是谁，你说他请鬼拿药单也好，或者是怎么样，只要他的方法有效，能够争取到选票，能够立刻逆转我们的民意，我都觉得 OK 啊。所以你觉得他出了后山能赢吗？出了后山能不能赢？我觉得刚刚凯翔哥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提示，你看侯友宜要不要跟他在一起？你看卢秀燕要不要跟他在一起？你看所有县市首长名单要不要跟他在一起？那这就知道他出了后山之后的影响力还有多少。所以因为其实傅昆萁他过去大家经营的手法跟手段其实是有策略性的。什么叫策略性呢？他都先去抓头，他会送那个大西瓜，然后丢给每一个党代表，每一个里长都会去丢，不只是丢花莲他丢全台湾全台湾所有的党代表他通通都丢代表说这些人的哎呀，不管怎么样我跟副县长，我跟副委员是有连结的，是有一个联系的，而且真的你打电话给他，他会帮你处理事情啊。可是这些人有多少呢？1700多，现在我们党代表的数量，全台湾有2350万人呢，你能靠这1700多人帮你赢得选举吗？现在问题就是不可能嘛。
那你有什么其他招？你的服务票你能服务到2350万人吗？你服务得过民进党吗？当 你所有你需要服务的人，民进党就在中央等你，等你来，然后来挡你，然后最后民进党的立委跳出来说：“无我甲你倒卡手。”哎，被民进党捡走了。我们现在在地方做服务的时候，很多时候是这样：国民党努力啊，开会啊，去找官员协调啊，不给过就是不给过，去找民进党的立委，哎，坐下来聊一聊，马上就过了。为什么？因为中央政府买单，因为他们找对方法，他们打对通路，所以民进党现在是由上而下，用国家的机器、国家的体制来去帮助民进党继续选举、继续赢得胜选。那请问一下，你国民党还剩什么招？你还有什么样的方式去培养这些要出来选的人？你有什么方式去让民众觉得说啊，找你国民党，你能真正帮人民解决问题？如果你没有这些方法的话，拍着国民党，你2022继续输，2024也要输，我也会被绑在上面，我也得跟着这艘船一起沉船。这句话我讲出来，我也是语重心长，可是这是事实啊。那你拿出了什么招数？我很期待朱主席赶快，越快越好，不然我们这些人都要溺毙了。立刻订阅中天电视，支持监督的力量在中天，中天新闻不会消失，只会更强大。